好，八威台风预计10号、11号是最接近北台湾。那么公路局也发布公告说呢，在今年通车的淡江大桥位在淡江河口，依照呢淡江大桥的危险预警的紧急应变计划，如果平均风速达到8级，就会降低速限；那达到10级就会封闭淡江大桥，维护行车安全。所以提醒预定要往来这个路段的用路人要多多留意天气的状况。好，继续说到现在八威台风的最新预测路径持续的往南修，也加深对台湾的威胁。气象署有最新的说明。从这个目前的这个路径显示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目前八威台风的话，目前就是在台湾的东南东方的一个海面上。那目前的一个强度上来讲的话，是中心是最大是每秒60公尺这样的一个强度。然后以半径上来讲的话，因为就是经过一些资料上面的评估，所以目前的一个半径上来讲的话，是已经有扩大到380公里这样的一个范围哦。那我们可以看到，从今天来讲的话，还是以比较偏西北西的方向去做前进。那从明天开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台风就会开始就是往这个西北的方向，然后朝台湾的东北方的这个海面去做接近。那以目前的一个资料上面来看的话，大概就是在周五晚上到周六的这段期间，会是台风影响最明显的一个时候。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留意一下这个台风的一个最新的动态哦。那到了礼拜五白天的时候，基本上台风的外围环流就开始会有比较明显的影响。那这个时候，台湾附近的一个风场上还是以东北风的环境为主，所以在迎风面的北部跟宜兰地区的话，在白天的时候雨势上就会开始会有逐渐增加，而且风势会有逐渐增强的一个情形。而在其他地方的话，也会随着台风逐渐接近的一个状况之下，这个雨的这一个情形也会开始会有逐渐增加的一个趋势哦。那到了晚上开始的话，我们可以看到，随着这个台风逐渐的是往东北往这个台湾的东北方面这个海面去做北上的一个情形之下，那我们这边一个附近的一个风场上就会转是吹西北风，然后甚至到西风以及西南风的一个环境所以到时候在西半部地区的一个风雨上来讲的话，在这时候会开始会有逐渐增强的一个情形，所以请大家到时候在礼拜六外出活动的时候，也要特别留意这个风雨上面的一个状况哦。而在其他地方来讲的话，还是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一个风雨的一个情况出现，然后在外头的地方也是这样的一个情形。看到的是台风论坛今天上午的这个脸书发文就提到说，现在八威超级肥。好，这句话呢，大家看到也是吓到，说这张卫星云图来看它的暴风圈其实相当惊人。目前350公里的暴风半径确实呢是25年来曾经发布的警报台风中最大的。那暴风半径大小其实跟台风本身的强度没有直接的关系。综合八威这次的强度跟范围来看，如果侵袭台湾，到时候整体感受确实成为呢近年来这令人印象深刻的台风之一。好，本专贴出了这样的一个云图之后，大家也陆续在讨论，不少人关注他的最新动向。我们就来看到，这是有一个男子，他是在台东富冈渔港，说清楚看到远方兰屿岛的画面，就说因为当地流传说看得到兰屿就代表台风要来了。那这些的讨论呢，现在网友就在说，真的有听过长辈这样说，每次都很准。其实原因就是因为台风外围环流会带来所谓的下沉气流，使得大气变得比较干燥，所以能见度也就提升。以前都会有水汽跟雾嘛，那能见度一提升了，兰屿的轮廓当然会比平时更为清晰。那说到这个绿岛的船运业者，今天早上也开始疏运旅客了，预计在中午前全部的疏运完毕，即将要封岛3天。那么菜商跟肉商等业者也赶紧趁着好天气，将物资送往绿岛。一大早顶着太阳，一群民众提着大包小包的行李一一下船，要趁着八威台风来临之前提前疏运。菜商、肉商及货运业者将一个个箱子努力搬上船，就怕八威台风来势汹汹，居民封岛3天可能会断粮，要赶紧将民生物资送往绿岛。绿岛的船运业者也在今天早上开始疏运离岛的游客，预计在中午前将游客全部载出绿岛。台东的一间中学田径队原本在绿岛移地训练，预计9号下午回来，现在也因应台风到来，提前搭船回来。所以明天就没有船了嘛？对，明天没有，所以今天下午以后都没船。所以你们整个是今天跟明天的训练的课程都没有办法进行。绿岛渔民也赶紧进行防台作业，因为上次尼伯特台风外港就有3艘船被拉出海，因此要将船只一一固定绳索，防止再次发生。八威台风逼近台东的蕉农也全力抢收。这些蕉农也说今年的香蕉品质很好，产量也不错，抢在这2天好天气要抢收香蕉，因为之前连续3年都遇到台风的影响，导致没有办法顺利采收。详情再交给记者李玉静。绿油油的香蕉被采收下来，处理地头后装进箱子内。
蕉农们全力开工合作，组成香蕉采收生产线，以防来势汹汹的8威台风。这已经是连续第3年遇到台风影响香蕉的采收状况。前连续3年都遇到台风，都很惨。今年台东香蕉怎么样？这个产量这样？产量很多啊，很多哦。所以大家还是希望能够趁台风之前出了哦。是啊。哦，要不然连续3年了呢，真的哦， 3年都没有怎么采收到。这一甲的香蕉园就在台东，蕉农表示，台东前3年的香蕉采收期都遭到台风扫过，这回8威台风步步紧逼，东台湾首当其冲。农民趁着这2天好天气，紧急联络采购商入园抢收。采购商说，今年的香蕉品质很好，产量不错，还有部分未成熟的，就盼老天爷能赏口饭吃，多少留点收成，让农民们好过生活。受到8威台风的影响，大学招联会今天表示在确保考生还有考试人员安全的前提之下，决议分科测验要延后2天。今年的大学分科测验超过了3.9万名考生报名，原定在7月11号到12号举行。不过因为受到8威台风的影响，大学招联会稍早宣布2天的试程将会延期。听一下稍早访问。因应8威台风来袭。所以应变小组会议召集了相关单位讨论之后，那我们是决定把原本在11、12礼拜六、礼拜天考的分科测验考试延后到7月13、14，也就是礼拜1、礼拜2来举行。因为考试延后了2天，所以后续的有关成绩公布的日期以及相关的这个志愿登记以及最后放榜的时间，也都会依序来顺延。大学招联会表示呢，应变小组会议是参酌了这个气象署依照当下最新的预报资讯，没有排除登陆的可能，而且10号跟11号的风雨最为显著，才会宣布延期。但如果后续因为台风移动的速度缓慢，或者是影响范围扩大，持续影响考试进行，应变小组将会视情况来调整，并会另行宣布因应措施，请考生跟家长密切注意最新的消息。8威台风逼近现在屏东满洲的港口沙滩不但有长浪打上来，那目前是还没有发布警戒，有不少冲浪客借机下水。那在高雄的六龟有重达100斤的这个树木倾倒，远景和民众合力徒步把这个巨木移到路边，避免驾驶发生追撞事故。在屏东满洲港口沙滩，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这个浪况是蛮汹涌的，但是一早有不少这个冲浪客看到这样的浪况是纷纷的下水。不过还是得提醒民众，这个台风快要来了，像是根据这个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如果浪高超过1公尺的话，泳区会插上这个红旗；如果超过2公尺的话，可能有些水上活动都会被禁止。所以如果今天有预计要去海边的民众，得注意相关的资讯。另外，在这个高雄的六龟，也可以看到，在这个南横公路台20线有一条这个便道发生了这个路树倒塌的意外，一棵重达数百公斤的树木是倾倒横跨了车道，导致这个双向的交通瞬间瘫痪。由于这个地点是在转弯处，所以当地远警担心这个民众如果经过这个地方的话，可能会有追撞意外，所以是赶快到现场要来做清理。也有很多这个热心民众看到这个远警这么辛苦，卷起袖子来帮忙，一起合力把这个大型的巨木给移到这个路旁边，短短10几分钟就顺利抢通道路。而现在随着这个台风逼近，不管是在山区或者是在海边，民众外出得小心安全。